有传出苏贞昌院长齁即将这个赴总统府来做相关的一个请辞的动作齁。我们想表达的是齁这个决定是不是来得太慢了齁。今天有传出苏贞昌院长齁即将这个赴总统府来做相关的一个请辞的动作齁。我们想表达的是齁这个决定是不是来得太慢了齁。我想九合一民进党败选之后已经46天47天了齁。那这样的一个留任大戏齁已经拍戏拖北齁已经一个半月了拍戏拖北一个半月了齁。有没有真的如同蔡英文总统说的要积极回应民意？我想大家都也看得出来是完全没有哈。那我也奉劝苏贞昌院长哈，如果说总统有再继续挽留哈，千万不要眷恋权位哈，马上华丽的转身哈。我想历史上的定位会更加的这个更加的这个有他的一个立场哈。